大家好，我是巧涵。阅读前，请您动动手指，点点订阅。您的支持是我更新的动力。婚礼那天，我没有感受到丝毫的浪漫甜蜜，整个过程如架在火上炙烤一样煎熬。那天婚闹特别严重，以大摆哥为首的几个人花样百出折腾我们，各种阻拦我入婚房倒罢了，竟然还想让大摆哥代替丈夫抱我进婚房。我气得一脚踹倒了旁边的一个闹婚者。闹婚者冷不丁被踹倒，一下子黑了脸。婆婆见大事不妙，一边向那人道歉，一边劝我忍一忍，说今天这日子越热闹，将来的小日子越红火。可能是看我脸色不好看，闹婚者的行为总算有所收敛。好不容易来到婚房，大白哥又起哄，让丈夫骑在我头上，这就寓意着未来的日子里，丈夫才是一家之主，不受我欺负。我快气炸了，坚决不让骑。两个伴娘也过来帮我反抗，双方僵持不下时，婆婆挤进房间，见我抵死不从，不由得拉下脸。时辰差不多了，别耽误了吉时去酒店。不就是骑一下吗？又不疼，矫情什么？那我骑你儿子头上，反正又不疼。我忍不住回怼。婆婆没想到我竟然犟嘴，更没想到我竟然真要骑她的宝贝儿子。惊愕之余，赶紧打圆场。算了算了，赶紧吃饺子，还要去拍外景呢。我以为婚闹就此结束了，没想到更可怕的事情在后面。洞房花烛夜，我和丈夫正亲热时，突然听到床下传来轻微的咳嗽声。我当时吓得魂飞魄散，赶紧拽过被子裹紧自己。我告诉丈夫床底下有人，可他却不信我的话，说我是太疲惫出现幻听了。不可能，我明明听到了咳嗽声。我打掉丈夫伸过来的手，迅速穿上睡衣后，随手捞起床头柜上的台灯，蹑手蹑脚下了床。床底下竟然真躺着一个人，灯光下青色的衣角清晰地映入眼帘。谁再不出来我报警了，我吼道。别报警，是我。话音刚落，一个人从床底下蹭了出来。说是蹭，是因为这人身材胖，躲在床底下，正好塞满了床板和瓷砖的缝隙。待看清这人的脸孔，我惊呆了，竟然是大摆哥。想起刚才场景以及说过的情话都被大摆哥听去，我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。羞臊的我同时又忍不住愤怒，这是在搞什么？大白哥藏在弟媳妇儿的床底下，这心思该多么龌龊。我正要向丈夫讨伐大白哥的卑劣行径，发现丈夫倒一副气定神闲的样子。他抓住我的胳膊往床上拽，赶紧睡觉，这事儿明天再说。我忽然恍然大悟，大白哥是怎么进来的？什么时候进来的？丈夫肯定知道大白哥藏床底下的事儿，要不他怎么不震惊也不愤怒呢？面对我的质问，丈夫的脸涨得通红，连连解释说钥匙不是他给的。我气得红了眼，这不是欺负人吗？大白哥见我数落他弟弟，一脸的气急败坏。不就是听洞房吗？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我让大白哥给我道歉，他像看怪物一样看我，说他听过很多洞房，从来没有遇到我这样不讲理的人。我给婆婆打电话，让她过来处理。婆婆进门就一脸的不高兴，别人结婚都乐呵呵的，你这一天不是踹人就是对人，你大哥钻床底下容易吗？还不是为了你们好，你真是不知好歹。我瞠目结舌，这什么逻辑？婆婆告诉我，听洞房是老家的习俗，咱也不能脱俗，被听洞房将来才会子孙满堂。大白哥斜睨了我一眼，冷哼一声，如果不是冲我弟的面子，我才懒得听呢。一场闹剧以母子俩的摔门离去而结束了。丈夫讨好的过来抱我，说现在没人偷听了，咱俩继续。我烦躁地把他推向一边，
我现在只想打人，哪里还有心情亲热？一夜无眠。大白哥大丈夫6岁，他曾经有过一次婚姻，听说因为自己好吃懒做，前妻怒而和他离婚。其实嫁给丈夫，我妈一直不同意。我妈说，大白哥这样的品性和家庭教育脱不了干系，这样的婆家很有可能三观不正，嫁过去没安宁日子过。我却不信那个邪。丈夫是个很善良很上进的好青年，在单位里人缘极好，且工作仅2年就升了职。我觉得和我过日子的是他，而不是他的家人。只要他真心爱我支持我，一切困难都不是问题。丈夫也无数次发誓，一定会把我当心肝一样护着。可没想到新婚当天居然是这样的局面。按照当地的习俗，第2天要回门。一大早，丈夫便过来向我道歉，说他脑子进水了，才会同意让大白哥听洞房，并保证以后凡事都帮理不帮亲。见我脸色缓和了下来，他又哄劝我，今天是回门之喜，一定要开开心心的，别让岳父岳母担心。他已经通知大白哥7点过来接我们。回娘家的路上，大白哥和丈夫谈笑风生，这期间她还让丈夫递我1瓶水。我深呼一口气，或许真是我太敏感了，只是一场普通的婚闹而已。酒席上，大白哥口无遮拦，高声阔谈他数次听洞房的事儿，引得周围的人纷纷侧目。我让丈夫去提醒大白哥，大白哥生气不已，嫌我管得宽，管他弟弟还管他，简直就是母夜叉。大白哥把丈夫怼了一顿后，更加肆无忌惮，开怀畅饮。席还没散，他已经喝多了，酒品极差的他更是胡言乱语，吹嘘他多么有钱，多少女孩为他赴汤蹈火，甚至把昨夜听洞房的内容添油加醋表演着。我妈彻底黑了脸，我更是恨不得遁地。回去时，我们找了代驾，大白哥提前被出租车司机送回家。我气愤大白哥不自律，大闹我的回门宴，诚心出我家洋相。丈夫一边替他哥道歉，一边哄我，说他哥不可能有恶意，他哥特别心疼他，怎么忍心伤害他爱的人，他就是恋酒而已，他保证一定会批评大白哥的。我们刚到楼下，婆婆就打来电话，可以说歇斯底里的在吼，质问我们为什么不阻拦大白哥喝酒，让他喝得酩酊大醉，嫌弃丈夫娶了媳妇儿忘了哥，是个白眼狼。挂上电话，丈夫又愤怒又难受，他说大白哥胃出血住院了。我们开车直奔医院，婆婆冷着脸说，事情是在我们的回门宴上出的，医药费必须我们掏。我刚要反驳，丈夫拽住了我，已经够乱了，就别再添乱了。望着愁眉不展的丈夫和躺在病床上，如今还在昏迷的大白哥，我闭上了嘴。那晚丈夫在医院陪夜，长夜漫漫，他给我发了一堆消息，说他知道他哥的品性，但上大学的钱都是他哥给的，他除了迁就只有迁就。丈夫求我不看僧面看佛面，别和他哥和婆婆对着干，至少这次的医药费我们拿，没有劝阻大白哥喝酒，他确实有责任。我同意了，或许是因为我痛快地掏了医药费，婆婆和大白哥对我不再冷眼相对。大白哥出院后不久重新找了工作，我们鲜少见面。婆婆迷恋弹古筝和广场舞，也很少干涉我们的生活。我和丈夫比翼双飞，互帮互助，生活渐渐宁静而幸福。那天下班回家，发现家里有外人，丈夫说是婆婆花钱找来测空气质量的。新闻里经常报道，因为新房里甲醛等含量太高，对身体不太好。我们确实在备孕，无论如何也不能大意。很快结果出来了，我家装修污染太严重，
特别是甲醛含量超出了正常值的30多倍。他严肃地警告我们必须立刻搬离，否则后果会非常严重。我当时就慌了。正在我们烦躁的时候，婆婆打来电话，咨询房子的污染问题。待听到污染严重，婆婆快速赶了过来。婆婆焦灼地说，这可不是小事，先搬我那里住，等房子充分通风，没有污染了再搬回来。我犹豫不决。大白哥离婚时，房子给了前妻，他一直和婆婆住在一起。我和大白哥本来就不对付，如果住在一个屋檐下，岂不别扭？婆婆猜到了我心中的顾虑，笑着说，大白哥现在住在单位里，几乎不回家，而且他也赞同我们搬过去住，什么也没有身体健康重要啊。婆婆既然说到这个份上，我再推辞就显得太见外了。第二天晚上，我便和丈夫搬到婆婆家。转眼我在婆家住了半个月。那天大白哥把女朋友带回家，是个老姑娘，婆婆乐开了怀，赶紧催促大白哥赶紧结婚。大白哥说，他虽然是二婚，但人家姑娘是头婚，可不能委屈了。婆婆点头称是。又一晚，大白哥回来吃晚饭，他说鉴于我们装修时污染太大，他决定去买个才装修过的二手房。大家纷纷表示赞同，我还帮忙在朋友圈发了购房信息。半个月后的一天，同小区的同事突然问我，你们的婚房卖了吗？我愣了半天，没卖呀。同事说他无意中听保安说起我家换主人了。我笑得前仰后合，房产证和钥匙都在我们手里，怎么可能换主人？同事建议我最好下班后去看看。下班后我直奔新房，让我震惊的是，房子居然换锁了。我这才慌了神，我给丈夫打电话，他却一直不接。情急之下，我叫来工人把锁撬了。打开门，我整个人懵掉了。沙发套的颜色和窗帘全部都换了，茶几旁边还放着一个粉色布娃娃。我惊讶地捂住嘴，怎么会这样？当目光移到墙上的婚纱照，我不禁趔趄着后退了几米，无边的愤怒从胸腔迅速蔓延。婚纱照的主人竟然是大白哥和他女朋友，我们的新房被大白哥侵占了。这时丈夫打来了电话，我疯了一样吼着，马上来新房，叫上你妈和你哥。看到屋里的情形，丈夫傻了眼，他一再向我保证，他事先真不知情。大白哥来时人未进屋，倒先吼了起来，谁让你们撬门锁的？3000块钱的锁啊！丈夫一改往日对大白哥的尊敬，火冒三丈，问这是怎么回事儿。大白哥一副不以为然，就是你看到的，我先借你房子结个婚，凭什么借我们的房子结婚？再说你们通知我们了吗？丈夫气得大喊。婆婆这时走了进来，她演戏似的立刻红了眼眶。你哥找个大姑娘不容易，必须趁早结婚，防止夜长梦多。可这一时半会儿买不到合适的房子，我就想着，反正你们这婚房也空着，不如就先让你哥把婚结了。看丈夫脸色铁青，婆婆没好气地说，你上大学的学费可都是你哥给的，你可不能忘恩负义。等你哥买好了房子，自然就会搬出去。你难道忍心你哥打一辈子光棍儿？大白哥故作姿态，妈，亲兄弟嘛，分什么你我？我突然灵光一闪，这才1个多月，屋内空气质量就达标了。当初的检测工人是婆婆花钱找的，这事儿不会是婆婆的阴谋吧？我炸婆婆，妈，您的小算盘打得不错啊，特意雇人假装检测房子污染大，骗我们搬出去，再让大白哥偷偷占房子，太欺负人了吧？我要报警。大白哥说，让你猜对了，我们就是这么计划的，你不同意不好使，我弟弟肯定同意，警察才不管这破家务事儿。我意味深长地望向丈夫，哥，我不同意，
麻烦你明天之前把置办的所有东西搬走。丈夫严肃地说。听了丈夫的话，我不禁舒了一口气，好在他站在我这边。大白鸽震惊地看着丈夫，大骂他白眼狼。婆婆也气得颤抖。房子的装修钱可是咱家出的。我气笑了，装修钱全是丈夫自己攒的，婆婆可曾掏过1分。大白鸽气得一拳砸在丈夫身上。行，你小子有种，那把你上大学时花我的2万块钱连本带息还给我。一家人不欢而散。当晚我和丈夫暂时住进了酒店，1周了，大白鸽都不曾露面。他在新房里置办的东西也不搬走。我一气之下找来搬家公司，把所有东西打包送到了婆婆家。婆婆和大白鸽气得哇哇大叫，我根本不理会。他们有什么资格气愤？为了骗我入瓮，他们费尽心机。如果他们拿我当一家人，岂会如此算计我？婆婆对大白鸽的偏爱已经到了令人发指的地步。大白鸽婚礼上恶俗婚闹，不顾伦理道德听洞房，在婆婆眼里都是正常事件。如今婆婆竟然帮着大白鸽侵占我们的婚房。他们觉得这一切都是理所应当的，因为大白鸽曾对丈夫有恩，有恩也不能无底线，践踏别人对你的尊敬，也不能无限稀释血浓于水的亲情。这件事对丈夫的打击极大，他没有想到亲妈和亲哥竟然会联手坑他。他和我商量，把当年大白鸽在他身上花的钱都还回去。我同意了，连本带息我们还了4万块钱。可说实话，钱还回去时内心是无比酸楚的。家庭关系分崩离析，谁也不好受。可我告诉丈夫，这一次的底线必须坚守，否则未来他们还会闹出更奇葩过分的事儿。最终大白鸽租了房子结的婚。婚礼那天，我和丈夫早早过去帮忙。我知道亲情哪怕再破碎，血缘关系是无法磨灭的。其实有个秘密我一直藏在心底，我曾无意中听到婆婆和大白鸽的对话，就是商量占我们的婚房结婚的事儿。我当时就长了个心眼儿。那天婆婆找人检测空气质量严重污染后，我偷偷找了专业工人来检测过，虽然也超标，但只超了一点点而已。那一刻我便明白了婆婆的弯弯绕。之后的一切其实都是我在陪他们演戏，为的就是让丈夫彻底看清他们的私心，不要一昧愚笑。或许有人会说，我这是在故意挑拨离间，我不认同。婆家算计我们在先，我只是将计就计而已，没有无缘无故的爱，也没有无缘无故的恨，不是吗？如果你是我，你会怎么做呢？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巧涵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